我下面会介绍于先生怎么看香港。我先讲刚才主持人提到的他去世前最后打的2个电话，他是分别和香港中文大学的陈方正先生，我前面提到过，还有一位金耀基先生，他们2位说了几句话，分别2个电话，每个电话说了简单的几句。那因为说的很简单，所以陈方正和金耀基2位先生啊，在电话里都没有意识到，其实于先生是借这个电话，在向2位他当年在香港的同学和老友做最后的告别。所以说起来，这个电话其实很感伤的。于先生很镇静，只是像平常聊天一样问候是几句。通过电话之后1个多小时，于先生就驾鹤西去了。香港是于先生度过他青年时代也是大学时代的地方，他后来还回到香港，回到母校新亚书院担任过院长。所以对于于先生来讲，香港不仅是他的故地，也是他寄托中华文化的一块曾经的自由之地。因此他对香港保住这个自由是十分关注的。那2014年的时候，于先生是84岁的高龄，他到台湾来领取第1届唐奖汉学奖。那么在盐山饭店，他接受了《天下》杂志2个小时的专访。当时《天下》杂志的网站一连3天刊登了专访的内容。当时《天下》杂志的记者问于先生：“2013年您发表了题为《公民抗命与香港前途》这样一篇文章，支持香港人的占领中环运动，你为什么强调说明明是知道失败也要抗争？”那于先生说，他们提出的口号是用爱与和平占领中环，不是用暴力。这就是美国哲学家 John Rawls 提倡的这个 civil disobedience。香港是译作公民抗命，台湾是译作公民不服从。于先生说呢，这就表示你中共不能够得心应手。我抗议，我也知道你不会马上改变，不会让我们自由提名选举，但你香港人不能做乖孙子啦，不然又来一个命令，你又做乖孙子，第3次又是如此，最后你不就100%努力了吗？所以抗争是必要的，让共产党有很多困难。何况抗争的也不只是香港，大陆一天到晚在发生。2年以前报道，大陆1年有差不多有组织的抗争有20万起以上，事实上远远超过了。有的时候是在比较偏僻的地方，没有记者去报道而已。那《天下》杂志记者又问于先生：“您提到香港人抗争的结果，也要有坐牢的心理准备，要付出代价。那您的想法是什么呢？”于先生说：“这个 disobedience， 无非就关几个月之内嘛，那个代价可以付嘛，对不对？说个老实话，甘地、曼德拉不是坐牢几十年吗？坐牢是很光荣的事情，以前民进党也是很多坐牢出来的。在一个集权底下要去坐牢，不是什么稀奇的事，也没什么好大惊小怪。香港现在反抗的不是中年人、老年人，都是年轻人、大学生，这表示会有很长期的抗争。”然后《天下》杂志记者再问说：“与台湾相比较，香港的民主前景比较悲观吗？”于先生回答：“香港没办法，既然是个殖民地，那就属于他大陆的了。那当时中共和英国签了协议，说是50年不变，现在过了17年，换句话讲，再过33年就可以变吗？”他说：“香港如果想抗议，就希望这个延期，看看大陆本身会不会起变化。那大陆呢，也不可能不起变化，共产党也不可能那样，势必准备做文章。那他的困难有多少，你们也可以看得出来，并不是人心不向他的。”这次访谈于先生是一如既往的用他的典型讲话风格，直言相告，不讲顺耳的话。那从那次采访到现在，于先生对香港局势变化的判断已经有了答案，那就是于先生最担心的事情，香港失去自由，现在已经变成了现实。香港人抗争过，但是当抗争是发生在共产党统治区的时候，早晚会遭到中共镇压，最后还是无法改变香港的没落命运。我相信于先生生前最后1年了解到香港所发生那些个剥夺自由、强化专政的形式，会令他十分伤心的。这种心情他在他和他香港的2位老友最后的通话当中没有讲出来，因为只会令他香港的老友伤感。那这种目睹自由被中共剥夺的过程，以前在大陆发生过，现在在香港又发生第2次。那么第1次，
中共把在大陆剥夺自由叫做解放，那么第二次中共把香港剥夺自由叫做统一。我们只能这样希望，我相信于先生的英灵也同样希望，不要让中共再有第3次作恶的机会，不管他是用解放还是用统一的名义，实质都是一样的，那就是把民众原来有的自由剥夺了，套上精神枷锁。如果你不愿意套精神枷锁，他就给你套上手铐脚镣。那个时候，民众的选择就变成了精神枷锁和手铐脚镣2选1了。